啦啦啦，钓鱼喽，钓鱼喽！哈哈！耶！我靠，我杆子就放在这里，来抢我的窝子啊！谁呀？哎，你爸呀？哦，多久来的呀？刚来。哦，刚起床，钓的有没有？老丈，是我老丈人。刚钓上了一条翘嘴。哎呦，不错耶，还有翘嘴钓。翘嘴，哎，可以可以可以，手竿都能钓到翘嘴，必须路亚上场，抱下希望的第一竿。一直在那里扎水哦，还没开口。什么东西啊？还有没有啦？电池啊？那超网呢？你这个怎么搞？有，我搞得上来，中，是不是？嘿嘿嘿，还在，来。说我那里没鱼，连夜转到水库来钓。一颗没有啊，咱们钓一个虾子来试一下，看看捞的。哎呀，一条都没有！哎，你们这家伙齐全，怎么就我们空军呢？就这么多了。哦哟，可以哦。老丈人啊，昨天没钓到鱼，是天气的原因。我现在带你去秘密基地，我们去钓桂鱼啊。嗯，好。就这样跳，试一下。来了一条。啊，来了一条。上货了。上货了。师傅，快点快点转，快点转！真的假的？真。哦，哈哈，好厉害哦你！我在绑线，我去。飞上来，转！不要扭鱼，不要扭鱼，手伸出去一点，别挂到了。快点！对，转！上鱼了！哎呀，这技术可以哦！哈哈，今天没空军嘛？我去，可以拉上来，大家别掉了，杆子别撞到了。桂鱼漂亮！嘿嘿嘿，鸡皮当上鱼了顶了。你到哪个位置钓的来？正下方。中！我去，是来了。这个大，开始录像。我去，这得多大？这么开呀？一竿，毛的了。我去，公斤龟。难怪，哎呀，这个大了。难怪这么大力气。我去，我去，竟然是毛大的2斤多。2斤多，解锁公斤龟，毛了个肚子，不怪我。我们来称一下这条公斤龟有没有公斤。哇，公斤龟，真的公斤龟！好了，我们又到水库了，装备重检，2个人大概这么多东西。这个是个电源，我在户外钓几天，基本上够用了。这个是博洛蒂的 AC70， 它有个0.7度电。由于这边是封闭的，这些车子全部停在这里，咱们又开了个摩托车过来，把这些东西摩托车转运过去到钓位。好了，这些我搭过去。2个钓箱重的东西，老丈人提过去。明天降温，今天晚上必须要保护。就上雨了。我刚刚这个位置有人钓吧？有人钓吧？有人钓。今天咱们钓根3米6的定期竿，昨天钓的9米的，没有口，看用短竿子钓比较好。线组咱们用个1.5的就好了，之前有0.6的土线也钓不7、8斤了。那个饵料，青春不打烊，娱乐再出发。今天用的是优漾青春饵料，刮奖正优漾青春饵料或者钓竿，1比0.9的水就好了。今天先下鱼护，就是这么自信，咱们直接推到竿尖去。3米6的竿子钓3米。吃饭喽，老丈人在上面饿肚子。这是桂鱼，这是鲤鱼。来，3菜1汤，不管了，吃饭喽。哎，上鱼了。哎西，来吃饭。看一下你的鱼啊，钓了多少？你怎么就钓了1条啊？没错，我又是空军，这么大的鱼护装了个空气。
你们知道我在家就能钓鱼，其实旁边就有个大水库，离我只有1公里。建于1974年，是人工最大的土坝，从来没有干过呀，里面百斤巨物是很多的。你们快看这个形状像不像一条龙？咱这的地名应该也是由此而来，龙兴四乡。走起，咱们一起去看看。老板娘，你吃完了你还炒菜干嘛？要钓鱼的要吃饭嘞。钓鱼在哪里钓鱼啊？在大坝嘞。在水库钓鱼的啊？对呀。好，我也去看一下。好，来。哟，没有的，2025年。哦吼，送的太急了，生气了。来，蔡英，来，你钓这个，那个划剑看着不错，那你应该是个缓坡比较长鱼，钓了不少呀，得10多斤呀。大小一个。翘嘴啊？钓玉米吗？可以啦。哎呦，大李子看看，看一下。我去，可以哦，好红啊这鲤鱼。可以了，看结构的话，这里是一个缓坡下去，这里一路都是很浅的，所以钓这个边边是最好的。咱们今天用一个铁板跳底一推，又中一条，翘嘴啊娘，手竿靠谱了，连竿，我靠连竿。不对劲啊！我铁板都丢到窝子里了，还是不吃。哎，空军还是得玩手竿呀。开个饵料，青春不打烊，娱乐在出发。今天用的是悠扬青春饵料，刮奖中悠扬青春饵料或者钓竿。好一个谢谢参与，1比1的水。王伟啊，那么大对啊，这么小你也不配下户啊，扔掉它，这么小。我去，不是鱼啊，1米多长，柴鱼。好吧，今天应该是空军了，认了。这2条还是人家钓到的，走吧。不靠谱，不靠谱，咱们还是在自家菜园子里面钓几条吃吧。空军呢还是不甘心的。哎，最近这个鱼越来越难钓了，你们那边也是吗？真的是一口都没有啊，不是技术的原因，真的。我知道你们看我在家钓鱼看腻了，那个第一个就是我家，好吧，咱们撤。这是个3体水库，其实吧，离我家也只有1公里。这个水库全长20公里，我记得吧，以前暑假我一个暑假要钓1000多斤鱼。你看大鱼还是很多的。来吧，上船，豪华游艇启动。Go go go， 出发喽！我准备好跳水啦。哎呦，我操！我不配，是我不配，咱们今天做这个橡皮艇吧。Go go go， 出发喽！你撞我了！我这，你要吓到我 ！Go go go， 出发喽！冲！一个铁板都有。哎呦，还不小哎，还可以，瞎搞。没跑，你看我钓的那是比你的大一条。气不气就是比你的大。这么的。还是介绍一下配置吧。10克的铁板 ，ML 的杆子，海龙王金刚 P1线1.2号。这怎么卡住了呢？
么小一条出来。嘿嘿嘿，一起上，哎，你这个挂上来的，真口，真口挂的。流水线一样。你最好是不要朝我这里说。哦，你就是发现那是哪个？这个还可以不？你这个大。这个可以。底上收到了，底上收到了。对啊，底上的所以说底上大。越钓越小了。你在呕什么？呕起勾到我了。没进水吗？取的时候慢点嘛。我以为你热了想下去游泳哦。我操，大腿这么深。大腿这么深，哎呀，没白了，就到这点很重。哎，你这个大啊！这个最大的。哎，这个最大，这个2斤啊，半个小时。涨了水，这个鲶鱼怕抽不到。这里是没烂，我跟你说。我中鱼了，要不要停一下？我不知道是不是鱼，我不知道是不是鱼，好浅，拖不动。好重啊！你看，好重。哪里去刮的东西？是一条鱼，你看它，变重了。为什么成长？你这边的鱼力气大一点啊。这里水这么深也有口啊，今天，好奇怪啊！哇塞，这里鱼气还可以啊，你看。哇，这鱼小。哦，看不出，真的看不出，这深水地方啊，还不是花间。呜呼！哎呀，去洗鳃，不要洗了了。哎呀，你，哎呀，呜呼！就到这里，终于钓了！我操！好暴躁，搞到骨头了。你看，一脚一个。你再找这种小的玩起来有意思了嘛？可不好的，换个骚一点的，骚起来。可以，这口还很好的。哎，你看一竿中鱼，笑死吧！哎呦喂！你能击败他们？装好了就是击败。哎呀，哎呀呀！他放你太小了，不要你。我，这个可以。大操！你今天要空军了，天上飞的都钓到了，天上飞的。哎呀，钓了个天上，光钓人家了，怕看到。我不敢取啊。嗯，对，人才。鲫鱼。
这是昨天钓的翘嘴。康熙女婿到老丈人家。别走啊！我来这么多次，还跟我不熟吗？咱们去钓鱼了，去老丈人的秘密基地去玩一下。拜拜。拿个这么小的桶，你不是说钓100斤装得下？收起。哦，没油了，我的车没有油了，咱们从这里搞一点下去。这是那个蕨，来，开。啊，抽烟，来，这里好多人钓啊，坐满了，这就上鱼啊，鹰嘴，刚来啊，捞了一天了，一天了，怎么过来看到你上鱼了？我以为年干了嘞。那边好多人，咱们选择这个桥下面钓那个墩子那里，老丈人坐在那里，我们就坐这个位置，在这里搭一个钓台掐鱼。这里好走水，咱们钓一个滑钳，打一点老滩。这个走水的话，咱们就窝子往上打个1米，打个2米，给它飘落下来。哎，只能搞泡面了啦，收它。没口啊，换位置。不普啊，咱们还是来自家菜园子里面钓吧。被占领了，咱们先打点老滩。哎，兄弟，这地方有鱼钓吗？有。昨天我的钓位被占了，哎，今天没人，今天用个新杆子7米5的。咦，这个给他点赞，于西宁，有看到的麻烦联系一下。颜值不错，我喜欢。青春不打烊，娱乐在出发，咱们开个饵料。今天用的是优漾青春鱼啊，刮奖可以中优漾青春鱼啊或者钓竿，来看看手气怎么样。咱们开个拉1比0.9的水。哎呦，这个水龙头这么大，没事，水多了加面。哎呀，0.6的子线，6号的主线，杆子是于西宁迅龙味的钢青年，好小希望的第一杆。没有，我他妈刚钓来，哪来的口呀？我坐在这一天被问800遍。哦，我操！我靠，裂掉了！哎，少吧，不喝了。我可以不喝，但是你们要喝呀。好了。鱼了，翘嘴一条，终于来了吧，守了我一下午了。哇，这鱼竿里面长的青苔很漂亮了，已经很长一块了，这个青苔。来了，漂亮！开始录像。终于来了个正经鱼了，反击呀！有点飞不上来。嚯！嘿嘿，哎，我大反击了。哎，大板鲫鱼，漂亮，漂亮！哇塞，它的眼睛好像有点不对呀。你瞅啥？哇，
没有断，脱钩了就是。OK。开始涨水了，一涨水这个鱼就好钓，因为氧气足啊。哎呀妈！是啊，对，他就一直这样吃，我打了好多次打不到。哎，终于打到了，看看是什么鱼啊？我这么多的，一直在吃，打不到啊，这玩意。稳了，漂亮，翘嘴有一条。入缸。漂亮，有一条龙干了。没了，那里又开始涨大水了，12点了，收了。咱们来看一下今天的鱼。还可以啊，今天。点关注不迷路。哇，那里有个钓鱼佬呀，老公，你快看。走，老婆，我们去看看。走。哎呦，兄弟，大概钓了多少啦？没钓了几条而已。几条鱼啊？都是这种小的吗？口还可以啊，钓小鱼。我纯钓了100多条。哦哟，100多条啊！啊，那不手都是痛的，钓起。不痛啊100多。不痛啊？我习惯了，不是要的。长杆子就好累了，我这个大长杆子。对。谢谢我不吃。这个大。哎呦，这个大。哎，抄得了啊！红色的鱼啊！哇，可这么好。我去，这么大！等一下，是松了，不要扯这么紧了，不急了，这里太浅了。你给它游过来，头在这边，松一点线了，不要把它提起来了。哎呀，啊，这么大，可以啊，红鲤鱼啊！肯定我的心邪了，2、3斤了，3斤了，差不多。那抽烟，钓的玉米嘛，那么大一条。走起，咱快上车拿装备。想啥嘞？我是开宝马的人吗？小狮子了，快走！晚了鱼给人家钓完了。你放位置了吗？放位置。我到这可以不？可以。昨天人家在这钓了几条？钓了几条啊？都是长杆子钓的。那我要试一下。听到昨天钓的有几条大鱼，那我就放下心了。以我的技术还是没有问题的。好，咱们今天开的辣，可钓大可钓小，有样青春。宝马可以带来1包或者中钓竿，1比0.9的水，搅拌均匀，反省5分钟。咱们今天用的是家电里的浮膜大魔王7.5米的，7.5米的试了一下，这里水深大概有2米，先整点老坛填出1米，有点走水打到右上方，先整拉饵看看情况，如果口不好再换戳饵。刚刚他那个位置上了这么大的鱼，他走了，咱们来试一下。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把我这个先把啊，有了，哎呦，这么好啊！怪底。漂亮。第一条鱼，这个应该是麦水。收竿了呀！凭实力硬生生把大鱼熬走了。战斗开始。好吧，没戏。我去，钓不到鱼就算了。哎呀，这样子。你们觉得在我家的阳台上？阳台，我已经钓腻了，我要出去耍，走起！这是一个野生的水库，听说里面大鱼巨多，而且鲈鱼已经泛滥成灾了。这能忍吗？短300公里，咱们12点就到了。哦，中鱼！哦，哎，什么鱼？力气挺大。
喂呀！妈耶！第一条鱼啊！好吧，昨天晚上钓到一条，这是个很严肃的问题啊！为什么一晚上只有一条啊？而且是第一竿就中一条。回答我！来吧，开搞，解锁我们的鲈鱼。说来惭愧，我没有钓过鲈鱼，你叫我就钓过。刚刚查了一下，也是千头钩跳底，咱们现学现卖哦。竿子是鲫鱼的X40，海龙王金竿 P1线0.8号，抛下希望的第一竿。中，跑掉了。虽然钓不到鱼，饭还是要吃的嘞。大厨做什么来吃？会不会开始钓了？刚开始，还没开始。开始啊！水开面条搞里头，对，这样子。有搞里头，生抽搞里头，有搞里头，鸡精搞里头，火腿搞里头，哦，是吧？这个那个叫什么？熏鸡蛋搞里头，相当 nice。再吃，这辈子没吃过这么好吃的面条，真的，还说实话。哎，上了，这么快？看到没有？漂亮，第一条鲈鱼，还洗鳃哦，一竿中鱼，牛逼！老师，你看那个房子都结起来了，好牛逼！中午了，午餐简单解决。没口油，糖和这个位置好舒服啊！泥鳅排骨豆腐鲈鱼，一锅炖。好吧，汇报一下，一天2碗1条鱼。这个鱼不太爱吃东西啊，好奇怪哦！我一到外面钓就空军，不知道为什么，晦气太重了嘛。咱们还是在家里面钓吧。别的不说，先整一包老坛下去。来吧，好里头。再开个饵料，油盐清澈，它可以刮奖，刮奖可以中鱼竿或者饵料，但是我2包还没有中，等待下一次吧。1比0.8的水。OK， 反省5分钟，排掉空气。上拿下戳，上面有鱼，下面钓。竿子是加钓你伏魔大魔王7米5的，来吧。是吧？一竿就来口了，我就说在家钓肯定靠谱。天助我也呀，雨过天晴了。漂亮！虽然不大，小翘嘴一尾，太脏了。我还以为是个白条呢，这么小。来吧，第一条鱼不能放。嘿嘿，在外面咱就钓不到鱼，在这里就钓得到。还是得在家呀。哎，击个掌。来呀！漂亮，超级真可。看爸爸钓鱼啊！晒太阳了，晒太阳好舒服哦。这个时候，就上去喽。起竿，哎，丢竿子。对。哇，吐来了！哦，我们不能丢竿子，丢竿子就吐来了，我去。挑衅我啊！收他。在农村有种说法，这种大蝴蝶是已故的亲人过来看望。是真的吗？真的话，你就保佑我今晚上上大鱼。那个大超网还今晚上一口都没有啊！吃了。点关注不迷路。